Hello, good evening, everyone. 尊敬的顾问，尊敬的会长，师傅们、老师们、同学们，大家晚上好。好，请稍等啊，我来分享一下屏幕。OK。哎呀。Here we go. Hello, 中美大的同学们。好，青岛师兄啊，我心里很欢喜啊，非常欢喜的见到众伟大的同学们呢。First of all， 首先啊，还是感恩众伟大的同学的如约而至，来继续陪伴我一同学习我们的协会法案。好的，新的一周又开始了。那就我们上次上课呢，也隔了几天了哦。这一周 ，for some reason。I have no idea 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一周啊，虽然每一周都是这样哈，就是每一周上三天，然后隔几天再继续上课，但这一周我就是我的感觉就是格外的长，感觉好久没有与大家见面了，甚是想念啊。I have no idea what's going on， 为什么会有这种感觉呢？好，我们的弟弟老师在笑啊。All right， 好的。那么我们正式开始之前啊，来，我先简约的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课堂安排。好，我们的孟老师说，协会的磁场太强大了，哇，是啊，真的是太强大了，就几日不见，就有那种感觉，觉得哎呀，我该回来了哈，就该回家了这种感觉哈，不要在外面再继续。到处晃了的感觉，是吧？那在思想的层面上来讲，就是说，那我个人来讲，就是说，哎呀，不要再跟那些烦恼，不要再去跟着烦恼跑了，赶快回来呀，赶快回家呀！我学习就觉得失落了哈，不觉得就觉得失落了啊。老师说，是啊，我也是深有感触的。学习少了。不经常熏的时候呢，就特别明显的来感觉到自己。就犯病了，时不时的就犯病了，而且这个犯病的频率啊，就格外的高。惭愧忏悔啊。OK， 好。那么大家看我们今天要学的新内容，就是我们屏幕上所分享的这一部分。前面的13点我们全部都已经学完了，今天我们就要进入新的内容的学习了，就是第14点了，这个 liability of members。 等一下，这个蝴蝶要上来凑热闹。 All right, here we go。 好的，还是一如既往的。那么我们在学习新的内容之前呀，还是一起来回顾一下我们上节课学习的内容啊，因为我们上节课学习的内容这个难度系数两颗星啊，所以在这里啊，我们就一起来简单的回顾一下。那么在上节课的学习当中啊，那我们学了这个第13点当中的这个括号4啊，就是这一里面所涉及的这些内容呢，它和前面这个括号123啊，它完全是不同的哈。那我们就只看这一部分啊，今天我们就先只看这一部分。那么 in this section, member of an association, 它主要讲的就是这一个协会的这个成员，协会的成员 ，member of an association includes 它都包括哪些 ？A former member of the association, 该协会的前成员 ，and an associate of a member of the association, 该协会成员的这个联系者。那当然了，这个我们就这个 associate， 在上节课的时候呢，我们也有一起深入的来一起学习一下这个 associate， 它这个联系者所指的是什么呢？其实它以一个名词词性的时候，那它有伙伴和同事的意思，它有另外一层含义啊。那么
在这里啊，该写会成员的这个联系者，以及呢 an associate of a former member of the association， 好，该写会这个前成员的这个联系者，该协会前成员的这个联系者。或者是该协会前成员的这个同事，可以这样把它为，可以这样来视作它哈。那我们一起分析了这一部分，就是在我们的章程当中对 member 的一个解释呢，就是哎，member of the association， 这是一个协会的成员。那么在这里呢，它就涉及了很多种啊，协会的这个前。前成员啊，或者协会的这个成员的这个联系者啊，或者是协会的这个前成员的联系者，他都是协会成员当中的一部分。那么在此定义当中呢，他所基于的是针对于不同种类啊，这不同类型的这种协会自身啊，无论是他自己的章程啊，就是还有他自己设定的一些内容里面，或许会涉及到我们现在学习到的这个内容，因为它根据不同种类和不同一些类别的这些协会啊，那它里面所涉及到的内容呢，就是有差异的啊。所以这一块啊，我们就根据它的这个字面理解来理解一下。Okay, in this section, member of an association includes a former member of the association and an associate of a member of the association and an associate of a former member of the association. 好，为了节省时间，剩下来的时间我们就一起来学习新内容。那么对上节课的内容呢，我们就先复习到这里。好的， now 当当当当，下面我们就来学习这个新的内容啊。还是我们在学习它之前啊，我们先来听老师读一下。14. Liability of members. A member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s not liable.Except as provided in the constitution of the association, to contribute towards the payment of the debts or liabilities of the association. 14. Liability of members. A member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s not liable.Except as provided in the constitution of the association, to contribute towards the payment of the debts or liabilities of the association. 14. Liability of members. A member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s not liable.Except as provided in the constitution of the association, to contribute towards the payment of the debts or liabilities of the association. 14. Liability of members.A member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s not liable, except as provided in the constitution of the association, to contribute towards the payment of the debts or liabilities of the association. 14. Liability of members.A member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s not liable, except as provided in the constitution of the association, to contribute towards the payment of the debts or liabilities of the association. 14. Liability of members.
A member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s not liable, except as provided in the constitution of the association, to contribute towards the payment of the debts or liabilities of the association. Last time. 14. Liability of members. A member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s not liable, except as provided in the constitution of the association, to contribute towards the payment of the debts or liabilities of the association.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部分啊。那么这个部分呢，就是完完全全的一个新的内容了。它主要讲的是 liability 啊，这个单词我们有学过啊，这个名词 liability 它是表示这个责任、义务，它也有债务的意思。liability 责任、义务啊，也有债务的意思。liability of members 啊，这个成员的这种。责任义务。那么这里啊，因为这个 liability 它同样有债务的意思，那么在这一部分呢，是不是也可以把它视作为关于啊这个成员的这种对债务的这个责任？好，我们来看具体的啊，我们来看下面的这个具体的内容。A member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啊，在这边呢，在这个主语当中啊，主要想要强调的呢，就是说这个 member 成员，那是什么的 member 呢 ？A member 谁的 member 呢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啊，关于这个协会的成员，或者是这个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我们啊屡屡见到它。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法人团体。或者是注册协会哈啊，就是说这个团体或者是注册协会的一个成员。哦 ，is， 我们来看到 is 了 ，is not liable，is not liable 啊，像其实像这种句法呀，我们在之前学习到的内容当中呢，见到它的时候呢，还是相对较少的。谁能够告诉我这个 is？Not liable 是一个什么成分？哟呼 ！Is anybody there？好，其实这个整个这个句子啊，你看后面它有很多附加的内容，其实呢它所想要表达的主干只有这些，就完全就后面的这个部分啊，其实它也只是一个所属的关系，它主要的这个主干部分就是前面这一部分，我现在把它选中的这一部分就是成员不承担责任，成员不承担责任。好，我们的汪老师，我们的锦锦师兄都来了哈。Yes, perfect, perfect。像我们的艾琳老师，送人玫瑰，手留余香。谢谢赞叹啊、哦，也、yeah, 好，也谢谢赞叹我们的汪老师，还有我们的锦锦师兄。对的，那么这一部分就是一个主系表的结构。主系表的一个，其实呢，在英语句法的五大句型当中，这个主系表呢，我们就是说在记忆当中啊，就是我是把主系表放在最后的。那么我们借助这个缘起，我们一起再来
温习一下这个五大基本句型的成分有哪些：主谓、主谓宾、主谓宾双宾、主谓宾宾补和主系表，是不是英语当中只有这五大句型？好，那么现在我们啊所学习的这个句子就是主系表的一个结构。好，主语 a member of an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就是这个注册协会的这个成员啊 ，is 一个系动词，系动词，然后呢 liable 来做表语，它是一个系表结构。但在这表语当中呢，它运用了一个否定形式。其实我们把这个否定形式去掉的话，哎，这个成员他是要负责任的。那么 a member is liable， 他是要来负这个责任的。那么在这里，他运用了一个否定的形式，就是说，哎，那一个协会的成员呢，他不需要来负这个责任。好，主干部分结束了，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枝干的部分。那么像我们之前学到过的啊，大家看到这个两个逗号喽，看到两个逗号喽。那么两个逗号中间它是一个什么部分？它是一个什么成分？Thank you. Thank you, 我们的 Dizzy. All right.哎，我们的 Daisy 老师啊，博学多才，靠不住您呢。OK 哦，还有我们的锦锦师兄学霸呀，完美。好，插入语，对的，两个逗号中间的部分其实它是一个插入语，它所主要起到的就是一个啊解释、说明、强调的一个成分啊，这个状语的一个部分哈。那这个 except 我们看到它了，这个 except 其实这个单字啊，它有。什么意思 ？Except， 哎，除了什么什么之外，是吧？除了，除了，它和那个 unless， 因为看到它之后了，是就会哎脑洞大开，就想到当的这个词汇量啊积累到量的时候，你看到一个单词的时候，哎，那这个地方是不是也可以换成另外一个词啊？是不是这个地方它是不是还有其他另外一个词跟它也是同样的意思啊？那在这里这个 unless 它是一个什么意思呢？ unless 它是不是也有这个除非的意思？哎，对，我的 Daisy 老师太厉害了。好 ，Thank you so much， 我们的 Daisy 老师是 unless 它是除非的意思，哎，除非怎么怎么样就会怎么怎么样。那么在这里，这个 except 它是在一个特定的点上说，哎，除了什么什么之外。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插入语中想要补充说明的这个状态是什么呢？除了 as provided 啊，其实它这个介词的固定搭配啊，它有什么按照规定提供的 ？As provided in the constitution of the association。In the constitution， 那介词短语啊 ，in the constitution 就是说在这个章程里，在这个章程，那谁的章程呢 ？Of the association， 就是这个协会的这个章程当中所规定的。好，联系我们前面的主句，一个协会的成员他不需要负责任，他不需要负有偿付的这个负债责任，那么。除非啊，除了在这个协会的章程当中规定，除了在这个协会的章程当中，哎，它有所规定了，这样的情况下，怎么样呢？我们再继续想看哈、哦、，to contribute towards the payment of the debts。Hold on， 这个单字 debts 差点丢坑里。debts， 哎，大家不要被我带跑偏了啊。debts 这个 b 是不发音的啊。debts or liabilities of the association。好，那这个 to contribute 这个 to do 啊，这个不定式它在这边呢，
的整个部分，他做了一个状语，他主要呢就是来更进一步的来解释说明这个成员在什么样的一个情况下他不需要来负这样的一个责任。 To contribute towards, towards， 那么这个 contribute towards 其实它有这个捐款啊，捐助的这个意思。那么 the payment of 啊 ，the payment 这个单词我们也经常见了 ，the payment 哎就是付款，这个账单是吧？这个 a payment 就是支付啊，付款呐、啊，或者是哎这个付出的呀这些哈、啊，就主要来讲就是和金钱有关系的啊这些来付钱的这个意思啊。那 the payment 那是什么样的一个 payment 呢？它是啊 the debts。这债务，这个债务 debts， 那在这边它用了一个复数的形式啊，说明一个债务它可能不只有一个，它可能会涉及到很多个，或者是啊、or 或者是 liabilities， 或者是它这个负债，也是债务的另外一种表现形式啊，这个负债啊 debts。debts， 像这个就是说这个债务啊，这个 debts 更形容一些来，就是啊、来举一个例子呢。那在这个 debts 这一部分呢，我可以想到就是啊、比如说这个银行的贷款呢，比如说啊、做投资或者是买什么东西，从银行贷出来的这笔钱呢，我们把它称为 debts。debt。一笔的话啊，但这个是债务，那么是这个债务是我与银行之间的有这样一个的债务关系。然后这个 liabilities， 这也是一种啊负债，这种债务。这个 liabilities 这一块啊，我没有额外的去查阅它。所相对应的这个例子啊，所以这个单词我就先不给他举例子了啊，或者中卫大的同修啊，对这个单词有特别啊额外的特别深入的这种啊了解呢，也希望您能够与大家一起分享啊。It's optional。好啊 ，of the association， 就是说 the payment of the debts or liabilities of the association。这边又是谁的什么了哈，就是那个协会的这个债务啊，或者是负债呀、啊、的这个付款的这个支付。然后呢是去 contribute towards， 就是去 contribute towards， 在这里面就是说啊，要对这个协会的这个债务或者负债呀、啊、来进行一个捐款或者是捐助，就是换一种形式来讲，就是说要去出资啊。大家可以看到啊，下面这个相对应的这个翻译就是说是 contribute。 那 contribute 我们知道它有啊这个捐赠啊，有捐助啊，捐献呢 contribute。 那么在这里其实这个 contribute to votes 它是一个相对应的，它是一个啊固定搭配的一个形式，那么它有这种捐助和捐赠的意思，那么结合到整体的这个语境当中呢，我们把它译为出资。然后呢出资什么呢？是关于什么的一种支付呢？就是协会的这个债务或者是负债的一个支出。好，那整体我们再来看一下，就是说哎，它除了呀在这个协会当中有规定，好，这边不能把它放除非，因为这个 unless 才是百分之百非常确切的和这个除非呀，就是把它译为除非是非常精准的哈。那这个except 它主要还是有这种除了什么什么之外哈，除了，好，那这样咱是不是更加确切一下哈？除了在协会章程中，哎，有规定，除了在协会章程中有规定啊，在这种情况下，那么这个协会的成员，协会的
成员没有责任为支付协会的债务或者是负债而处置。我看看这个否则，这个否则我在这里没有看到哪一个字是可以把它翻译为否则，这边多了 ，sorry。好，那或许啊，像我们啊，就是之前所一起学习过的，就是关于协会这种类型。那么协会呢，或许啊，它是像我们的协会呢，就是说啊，非盈利的。那么当然就还有一些其他不同种类的盈利的呀，还有前面的我们上周刚学过的，还有贸易类型的这种协会，是吧？那么在他们这种协会的章程当中呢，他对他自己协会成员的规定呢，那就有所不同。那么像在这一条中呢，他的主要想传递一个信息，就是说，哎，那除非在这个章程当中他是有规定的，那么协会的成员呢，否则的话，就是说他除非是有规定的，不然呢，这个协会的成员呢，他就没有责任去支付协会的这个债务，负债而出资。那么说到这一块，就是我们可以一起再来举个例子，比如说像一家公司，那么一家公司呢，它或许是有一个老板，然后呢有一个老板，然后呢他是拥有100%的股权，那么在这里的每个员工只是每个月拿着工资来为他工作的，那么他不占有公司股权的一部分，任何一部分，他只是 OK， 那他只是被雇佣过来，这一个月是多少钱，就是像正规的这种雇佣合同啊，这种他跟这个整个公司的整体没有关系。而另外一种呢，则是说每一个公司的员工都有权，那么他都为就是为员工来提供这样的一个机会 ，OK， 那么大家可以来一起拥有这间公司，比如说每一家，就像另外一种合伙的一种方式吧。那么像在这种情况下呢，那么是不是每一个员工他都对这个他都是这个整个公司当中的一部分了，而且这个公司的一部分也是这个员工的。那么像在这种有出现了这种所属的关系之后呢，那他对于这种公司的这个责任和义务也就有所不同了。那么在这里或许就被添加到了，在这个章程当中就有这样的规定了，要为这个公司的一些债务负债而出资了。好，就这样举一个额外的例子啊，好像不是特别的清晰。Apologize。OK， 那我希望就这样的一个分享啊，我希望大家能够 get 到我这个 point， 也可以对这一句话呀，那么能够有一个更加全面的了解。那当然了，我们今天的课时有限啊，我们明天晚上的课上呢，我们可以在一起啊，更加细致的分析一下里面的这个内容。那么就这一句当中呢，所涉及到的一些语法内容和它的成分，我们刚刚一起捋顺下来的，请问大家有什么问题吗？那如果中微大的同学有什么问题的话也可以提出来，然后我们在明天晚上的课上呢，一起呢再来探讨和研究。 How does that sounds like? 这样听起来怎么样？ How does that sounds like?All right， 好，那这一部分呢，我们所看到这个句子当中呢，那生词呢也是很少的，有很多字。For example， 比如说这个 liability 和这个 liable constitution 和这个 contribute， 我们在之前的学习当中都有遇到过它。好，那么我们在听老师读几遍的时候呢，也对这几个单字有了一个温习和复习的这个过程。好的，把谢谢赞叹，中大的同修太会修了。看我们的艾伦老师一把小花一把小花把我们的莉莉送出了郁金香。
随喜赞叹，随喜赞叹。好的 ，Thank you so much, everybody. 我们今天的课啊，就先上到这里喽。I'll see you guys tomorrow night. Thank you so much, everybody. See you. Bye.